大家好，我是威廉，欢迎收看我的频道。最近投资移民界可谓是掀起了惊涛骇浪，一指从美国的传票有可能造成投资入籍史上最严重、最恶性的大规模的违法事件。究竟在相关的诉讼中，原告是谁，被告是谁，涉及哪些投资入籍的项目，事情是由何引起，牵扯了多少位的中国的投资人，这些牵扯到的投资人未来的身份会不会受到影响？我相信关注投资入籍、关注身份规划的朋友心中都有或多或少的疑问。今天我就带大家一起从第三方的角度来挖掘这个案件。在节目的最后，我也会分享投资入籍项目究竟该如何选择，身份规划我们最应该看重什么。美国 MSR 在对圣基茨和圣卢西亚投资入籍相关的部门的官员起诉已经被多家媒体广泛的报道。在今天的节目中，我会选取相对具有权威性的 EMI Daily， 我们可以把它翻译成移民内参，较为权威准确的报道。我会把相关的报道放在视频的下方，供各位观众去参考。以下的内容由谷歌翻译提供，原文都是英语，我对内容将进行阅读，具体的准确含义还请各位来参考英文的原文。那文章的题目叫 MSR 在美国对 Han、Emanuel、Harris、Galax 提起反诈骗诉讼，并公布 WhatsApp 截图。这个反诈骗诉讼其实就是 RICO 法案。文章是这样阐述的，他首次透露打算就他所称的国际骗局，将多个加勒比地区 CBI 利益相关者、公共部门、私营部门告上法庭的意图。约6个月之后，电影制片人菲利普·马丁内斯的公司 MSR Media 已经在美国采取重大的法律行动。 MSR 在昨晚发布的新闻稿中透露，他已向美国联邦法院提起反诈骗及腐败组织法诉讼，起诉的对象包括 Les Han 前圣基茨 CIU 负责人，现在加勒比 Galax 公司的首席执行官 McLeod Emanuel， 圣卢西亚 CIU 现任的首席执行官，也就是俗称的移民局局长，加勒比 Galax 英进或者叫金影 Galax 的实际持有人，丹尼尔·道格拉斯前圣基茨总理，现任的外交部部长，蒂莫西·哈里斯前圣基茨总理， Farron Lawrence Kitian 的房地产的开发商， Caribbean Galax 是备受争议的加勒比 CBI 的开发商和其他。那 RICO 诉讼通常是指黑手党类的组织，这表明 MSR 认为圣基茨政府和 Galax 以及圣卢西亚现任的 CIU 参与了串通诈骗。 MSR 还向圣基茨的高等法院提起了司法审查的请求，寻求颁发强制令，责成总理撤销 Galax 银河监狱中支付低于合法价格申请人所获得的所有公民身份。在报道中也公布了所有的132页的法律文件，之后我会把132页中的法律文件67、68等关键的章节来跟大家一起分析。声称 Galax 从监狱项目申请人尽职调查提供商处收受回扣。MSR 声称掌握的材料清楚表明， Galax 在哈里斯政府的批准下委托中国公司对监狱项目的申请人进行尽职调查，并将所收取费用的一部分支付给了 Galax 的影金。这证实了人们对尽职调查程序完整性以及由此对其他国家造成国家安全威胁的担忧。该公司还声称，一些参与大规模洗钱的中国公民使用虚假身份，通过监狱项目取得了圣基茨公民身份。据声明称，收到此信息后， MSR 通知了总理德鲁和司法部部长威尔金，并建议政府立即聘请一家信誉良好的国际尽职调查公司，对所有之前由 Galax 公司指定的尽职调查公司审查过的个人进行审查，但这些通知并没有得到答复。该公司进一步表示失望，称圣基茨和尼维斯政府完全没有采取任何行动
无论是通过启动刑事调查还是其他方式，对那些从参与这起10亿美元欺诈抛售计划中受益的人，包括前任和现任政府的高级官员，追求责任。这其中还公布了 WhatsApp 的对话截图，新闻稿中还包含多张截图，似乎是德怀尔·阿斯塔潘前基蒂迪安政府部长啊。其实他这个 KDD， 那这边呢都是音译，实际上就是 St. Kitts and Nevis， 通称政府的部长德怀尔·阿斯塔潘。那么他以直言反对 CBI 折扣计划，尤其是备受争议的监狱项目而闻名，和司法部长威尔金之间的 WhatsApp 对话。这些截图表明，司法部长完全清楚 Galax 和政府不仅远低于官方门槛的价格出售监狱项目的股份，而且还涉嫌欺诈和腐败。圣基茨和尼维斯的司法部部长写道，前总理哈里斯可能从 Galax 公司获得了1000至1500万美元的回扣。他估计该开发商为建造他所说的 Team 的监狱筹集了6000万美元，而 Leshan 可能收到了500万美元。那 Leshan 呢是前圣基茨的 CIU 的，也就是移民局局长。总检察长表示，所有的开发商都在低价出售，这里边翻译的是股票，那实际上呢是配额啊。所有的开发商都在低价的出售这些配额，并补充道，其中一名开发商承认他从价值20万的配额中获得了5万美元。总检察长暗示，该计划让圣基茨获得了从未想象过的收入，但并没有带来相应的基础设施的增长。Tim， 也就是前总理哈里斯，认为这是一种掩盖同事无能并让自己家人致富的方式。阿斯塔潘在短信中质问，如果总检察长完全了解情况，为什么没有起诉 Galax 和 Leshan？ 他分享了去年8月13日与马丁内斯的对话截图。2天后，马丁内斯将这些截图发给了圣基茨的现任总理特伦斯·德普博士。MSR 此前表示，已获得计划向美国法庭提交的银行记录，来自美国和国际金融系统的财务数据，包括与 CBI 行业相关的使政府官员受益的交易证据。在另一个相关报道，昨天出席格林纳达行业活动多名人士证实，多米尼克总理宣布，他已制定法律，任何若被发现低于官方允许的最低限额的投资获得该国公民身份，将被取消公民身份。格林纳达投资入籍当局已公开表示，他们将取消被发现支付过低的申请人的公民身份。以上呢就是移民内参的其中一篇对 MSR 的起诉的报道，我会把相关的其他的报道放在视频下方供大家参考阅读。那这个诉讼的案件啊，牵扯的面之广是前所未有的，其中牵扯到了圣基茨的前移民局局长、现任的外交部部长以及2任的前总理。那么事情究竟是如何起因？这里面争议原告和被告的关键点究竟在哪里呢？让我们一起移步长达132页的起诉书中的关键的篇章67和68页。当然，所有的起诉书都是英文版本，这里呢，为了方便起见，我就用谷歌翻译来念给大家，但是具体的内容和信息，请大家以英文的原文为准。这个 MSR 和圣基茨以及圣卢西亚政府的相关高层官员的诉讼，关键的点啊，就在于这67和68页。我们来一起看一看67页讲了什么。本案中故意利用一家中国公司进行正当勤勉，这里面实际上就是尽职调查，这是翻译的错误。故意用一家中国公司进行尽职调查，允许视同从事犯罪活动的人更多的轻松获得外国护照，例如圣基茨护照或者圣卢西亚护照，以避免政府的执法和制裁。被告从折扣和低价销售中获利。根据上述的计划，企业从出售 CBI 股份中获利。当时 CBI 的股票的法定价格为17万5千美元。被告加勒比银河，也就是 Galax 公司，出售其所有的5500份，共计2万2000本护照，
价格低了60%甚至更多。换句话说，被告 Galaxy 银河通过以下方式削弱其竞争对手，用其大量的 CBI 的份额充斥整个 CBI 的市场，售价为75000美元，甚至更低，达到5万美元。相比而下，当 MSR 实体进入 CBI 市场时，也就是2022年5月。MSR 实体与圣基茨政府签订合同，圣基茨政府要求这些公司以美元出售其 CBI 股票，每人20万美元。在最近 CBI 计划进行更新后，根据规定 ，MSR 的实体必须出售其 CBI 的股份。根据圣基茨政府的规定，这就是67页的内容。我做一个小结，可以说 Galaxy 在圣基茨的项目的销售过程中，几乎达到了垄断的地位。它以远远低于政府法定价格175000美元的要求，以75000甚至5万美元的低价来出售原本应该175000美元的项目，那么造成了 MSR 公司在签订合约之后，自己拿到了非常高的高价，甚至要按照20万美元去出售。可以想象当你的竞争对手可以用75000美元、5万美元销售同样的商品，你却要用政府的指导价175000美元甚至更高的20万美元以上来销售同样的商品，这个起诉的原告心中该有多么大的怒火。好，我们再来看起诉书中的68页。2023年7月进行了此法的修订，因此加勒比 Galaxy 银河能够通过 CBI 股份获利，而其他的投资者，例如 MSR 却无法以其应有的价格出售这个股票，也就是份额，是因为市场上充斥着低价产品，加勒比银河的也就是 Galaxy 定价的这些份额。结合67页，我们可以看到 Galaxy 银河的公司获得了5500份的投资入籍的名额，其中总共可以签发22000本护照，这些护照全部都是低于法定的价格。不论是在新政策加勒比的投资入籍涨价之前的175000美元，还是现在的政策不低于20万美元， Galaxy 获得的这个份额的价格都是大大低于法律规定的价格，也就是造成了 MSR 如果想要用其原价，就是法律规定的价格出售，可谓是难上加难，根本无法和这些低价的护照来竞争。第96条，制裁加勒比 Galaxy 的行为从该计划中获利，被告加勒比 Galaxy 和影金同意向被告，也就是前移民局局长摇身一变成了 Galaxy 的 CEO 和哈里斯以及道格拉斯，也就是2位圣基茨的前总理，每卖出一份 CBI 的股票，也就是份额，就能获得几千美元的回扣。对被告哈里斯、汉和道格拉斯来说，这意味着总共价值数千万美元。被告人汉在一份文件中承认，录音谈话显示他每年收入将近200万美元。在担任 CIO 负责人期间，被告汉和哈里斯，也就是圣基茨的前移民局局长，使用了密谋致富，并在美国获得房地产以及奢侈品。被告汉和哈里斯还转移了将该计划所得的部分非法收益转入了海外银行账户。原告有证据表明，被告道格拉斯使用了这些非法手段。道格拉斯呢，也是圣基茨的前总理。被告道格拉斯，也就是圣基茨的前总理，用这些非法的资金在阿联酋购买了房产。看到这里，我相信大家都可以感受到这132页法律诉讼的惊心动魄和其中各种证据的扣人心弦。其实在这里用一句话来解释这个诉讼的关键点，就是在于 Galaxy 公司用远远低于50%、60%甚至更多的市场价格来出售圣基茨的护照，导致了市场的紊乱，和其他的投资人用原价更难以出售圣基茨的护照项目。我举一个例子，比如说 iPhone 手机官方定价呢是6000人民币，但是 iPhone 公司在私下里跟某一个经销商达成了默契，超低的价格，我用2000块钱就可以卖给你原本应该6000的手机，这样获得批复的这个开发商将有极大的价格优势，可谓在市场上是所向披靡。但是这个远远低于法律规定的价格，实际上背后牵扯的就是违法。一直关注我的朋友和看过我系列视频的朋友
一定知道，身份规划最关键的就是合法和合规。任何一个人的身份的获取，都不是因为你和某个个人关系好，所以他才批给你。任何一个移民的身份的获取，都是建立在强大的司法法律的基础之上，建立在移民的移民法之上。任何低于或者任何背离移民法的申请，即使能够暂时的瞒天过海，最终早晚会东窗事发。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案件中牵扯的申请人达到5000个申请家庭，2万多本护照。假如这件事情还不断的扩大下去，假如这件事情最终被美国的法院裁决，毫无疑问将会对圣吉茨、圣卢西亚的投资移民造成非常大的影响。这5000个家庭，2万多本护照，很有可能将全部被取消。身份规划、护照作为所有的申请人、所有人的一个根基、一个底层身份，如果被取消，后果不堪设想，造成的损失将无法挽回。这也就是为什么我在节目中反复跟大家强调，千万不要图一时的便宜，千万不要走这个捷径。这个血淋淋的现实将会摆在各位面前。那屏幕前的观众，你对这起案件有什么样的看法？欢迎你在评论下方留言。那下期节目我将跟大家分享，究竟在投资入籍中选择哪一种方式最安全，如何来选择投资入籍，如何来申请投资入籍，安全程度最高。我们下期节目见。